着呢，我们就去。欢迎来到小学老师的暑假日记。前段时间练车被我开的撞墙了，报了保险，今天终于开来 4S 店修，今天还提不了车，得2天了。打车回家了。佩佩，你卖着呢，我们就去。卖了多少钱？卖了3块。回来做午饭，老公在家都是老公做饭，我在旁边打下手。看有个人吃这个荤的，用刀切了。在做饭，等一下。妈妈马上来了。这个衣服好显胖。今天的青草原。老公自己炒完说太素了，吃不下。这个手臂好粗啊。好吃，还好像是你这补刀吧你？你现在安慰一下吗？买了一个电风扇，拆开来看看。这个底座好重啊。这个装起来挺简单的。有4档风可定时可旋转。我一般吹晚上空调鼻炎就会犯，早上一起来喷嚏不断，但是不吹又热，家里一个风扇根本遭不住，所以选了一个可以让空气对流的循环扇，它还是台力2用的，变换自如，而且柔音降噪，没有很大的声音，可以安心睡个整觉。睡了个午觉起来，2头猪都说饿了，来切点水果吃。老公在做饭，我在陪灰灰在看电视，哈哈，周末我就是幸福的保姆。大厨颠勺，哎呀，大厨呀！看着不是很惊艳，吃着是真不错。好好吃的。爸爸手艺怎么样？点赞。好吃。香。嘎嘎香。吃完出来散会儿步，消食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，明天见。小老头。